你当有罪了，你还不能再结婚，总是剩下我一个人在家伺候。 跟你们抢，我虚伪了，来，试一次。来，妈，你是玩我了是？ 吃过吗？还没这么多肉那么爽。什么肉？今天吃螺，钱你刚抓的，一人一只。慢点，你的呢？是不是又查了大货？对哦，没事的，给我们快拿出来。我就多一个而已嘛。啊？你多了两个西红柿呢。啊？你们西红柿好歹给我留一个嘛。他真小啊。 你这是肉吗？今天没有肉吃了吗？啊！今天什么日子啊？这不今天你过节吗？过节？嗯，劳动节。哎呦我的妈！虽然你再过得不咋地，但是没有功劳也苦劳。来。 哦，懂了。过去。老表，辛苦了。今天晚上辛苦了啊。难道今天水管也辛苦了？来。那今天的碗我来洗。 比我拳头还大的海螺来一个，看看是不是比我拳头还大。海螺教你们怎么吃，哎呀，先用筷子插进去，然后旋转180度，轻轻的拽，哎呀，看这个黄，漂不漂亮？一坨一坨的，像一朵花一样。再淋上这个辣椒油，嗯，太香了。那一个步骤下来，这是它的肝脏哈，一个大肉，就这样。 嗯，太过瘾！来个香辣大鱿鱼啊，来点这个辣椒油，麻麻辣辣更好吃。嗯，还有辣丝，嗯，由于肉太厚，太过瘾。海螺要吃就吃成对儿。
吃。来一个大龙虾。熊姐山，就你们进来的，步步高升。大圣王，哇！